家里来客想吃烧烤，再也不用出去买了，自己在家这样做，想吃什么烤什么，好吃又卫生。羊肉切成大丁，放洋葱、姜片、料酒、盐、鸡精、孜然粉，抓拌均匀，腌30分钟。穿好在签子上。准备海式无烟烧烤炉，先加水避免干烧，摆上烤盘，温度转到3档，放上羊肉，烤到羊肉串飘香滴油，烤熟后撒上烧烤料即可开吃，简直太香了。换个烤盘，放上鸡翅，刷上调好的料汁，烤上19分59秒，好吃的烤鸡翅就做好了。喜欢吃烧烤的朋友赶紧试试吧。